这绝对是我见到过最牛逼的男人了。被困在了中伯利亚的高原地带，此时的雪里还掺杂着碎冰。克鲁感觉这是一种不好的信号，如果风雪一直持续，他就必须要尽快找到一处可以避风藏身的地方。如果你所在的地区今年还没下过雪呢，你就在评论区吱一声，我看看哪个地区还能这么暖和。滑下来的克鲁已经完全分不清方向了，但经验丰富的他知道，初雪和地面并未完全冻住，而现在就是滚雪球的最佳时机。于是他决定利用雪球当建筑材料，搭建出一个临时可以避风的安全屋，等风雪过后再继续出发。现在克鲁的脑海中已经形成了一个初步的雪屋蓝图，他现在需要多准备出雪球，先围绕出一个地基框架。中伯利亚的夜晚来得很快，而且气温还会降低。这种滚雪球的方式不仅可以让他更快地得到小屋的建造材料，而且压实的雪密度很高，可以阻挡野外的寒风的同时，又能将热量保存在里面。雪墙做好之后，他掏出来了一个圆形的入口。虽然现在雪已经变小了很多，但是克鲁担心夜晚会迎来更大的风雪，现在的他需要加快速度。而接下来的操作就是整个雪屋最难的地方，他用树枝在屋顶进行排布，搭出来框架，将雪球放上去。屋顶它采用的是一横三纵式的主梁结构，然后在两侧各放上2根树枝进行加固。纵横交错的树枝相互咬合，形成了很大的承重力度，而形成的方形格子就是屋顶的主要支撑框架。为了减轻屋顶的压力，克鲁将滚出来的雪球分割成了片状，然后将它放在了屋顶框架上。可别小瞧这只有10公分厚度的雪片，雪的密度非常高，铺上去之后不仅能阻挡寒风的进入，而且还能将屋内的温度牢牢地锁在里面。更重要的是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些雪会慢慢地融合成一个整体，会让整个庇护所变得更加坚固。紧接着，他来到旁边的空地，开始寻找可以利用的材料。现在的寒风刮在脸上都有一种刺痛感。克鲁发现了眼前有很多的干枯树木和干草，他割下来一些干草，拿回了庇护所。有了一层干草铺在雪地上，就能将大部分的寒气彻底隔离开。然后他将毯子放到了干草上面，这些铺在地上的干草形成了一个空气层，将湿冷的寒气完全隔绝在了下面。而现在克鲁也要为身体补充能量了，他要在天黑来临之前将晚餐做好。这次他要做的是一种很适合在野外制作的美食。首先，他先将马铃薯削出来较小的圆形，然后将其放进瓶子当中。接下来在上面铺上一层大米。由于条件有限，他用干净的雪对着胡萝卜开始揉擦，这样可以把食材洗干净。之后，他把胡萝卜切成块状放进了瓶内。接下来的操作才是最关键的，他要将2根冻住的鸡腿放进去。然后再将最后的配菜放进瓶子里，紧接着他把锅里面装满了水，开始烧热。开锅之后，他将瓶子放入水中开始加热，米饭会慢慢的吸收所有蔬菜和肉的香味，蔬菜的香味也会融入到鸡腿里。转眼间天已经黑了，当克鲁打开瓶子后，一股清香的味道扑面而来，此时的他感觉自己更饿了。当食物被倒出来之后，他品尝了一口，马铃薯已经完全融入了所有食材的味道，鸡腿也非常的好吃。此时的克鲁认为自己能在冰天雪地的荒原还能吃上这么美味的晚餐，这已经就非常幸福了。饭后，他回到屋内，钻进了可以抵抗零下50度的睡袋中。今天他亲手搭建的雪屋庇护所，对比昨天的树上简直是舒服太多了。雪屋外的篝火将守护他安全过夜，而疲惫的克鲁早就已经进入了甜美的梦乡。